嗨，大家好呀！我们今天讲成瘾的问题。就是每次开一个话题的时候，就讲成瘾啊，讲胡思乱想啊，解决什么焦虑啊、抑郁啊这些问题，太简单了。每一次开一个这样的题出来的时候，就是不想讲。那种不想讲，不是说不愿意去分享东西，我非常愿意来分享，但是就是真的是太简单了，要解决成瘾的问题也好，解决各种各样的心理上面已经给人造成了一些困扰的情绪问题也好，都是很简单的。要讲呢，要分享，就是我需要从成瘾的这个视角来一点一点来把它，好像就是像解这个线头一样，把它一点点给拉出来，从这个视角一点点讲过去，这样就会变得很复杂。所以，但是其实真的人体只是需要一个整体的调节方案，就是静下来，静下来之后什么都好说了。成瘾对什么东西上瘾，很常见的，比如说像喝酒上瘾、抽烟上瘾，还有甚至像赌博，还有性瘾，还有吃东西上瘾，可能还有很多人有各种各样的小的癖好，可能也有看书成瘾啊。但是大家有没有发现，其实我们会说打游戏成瘾不是什么好事儿，但是呢，学习上瘾是好事，抽烟喝酒要戒的，看书上瘾不要戒，但是这没有什么区别啊，都是一样的性质，只是说人们普遍的认知会觉得看书学习是对自己有益的，所有的事情适度。哎呀，我现在喝咖啡上瘾，因为大家认可这件事情。统一的认知就是主流这种人们之中流行的这种认知是觉得好像喝咖啡是比较流行的事情，然后那么就认可它，觉得它无伤大雅，那么就会去称赞这种，也不是说称赞吧，就是有意识无意识的会默许这种成瘾的状态。真正要解决的不是上瘾的问题，而是你的身体、心理、意识这三个关系的协调的问题。其实它是一个整体的解决方案，不是说我只解决这一个，是一系列都有一些情况去协调人的身体、心理还有意识这三者之间的关系。在人体中，大脑是收集五官感受后整理加工的地方。大脑时刻产生无数的信息流，也叫心理流，想法、念头、情绪、记忆、感知觉乱飞。而这些信息如果不被我们注意到，特意记住，只是流过我们的眼前，知道有这么回事儿，很快就会遗忘过去，就像雁过无痕。然而人就是很奇特，总是会记住一些印象深刻的东西，虽然不是故意的，确实是无意的。比如吐痰、吸烟、吸毒、赌博，各种各样的，只要有特殊的吸引、特别的，就会引发强烈记忆。这种记忆是被动的，会形成记忆重复出现。成瘾就是重复出现的记忆，被动重复，所以遗忘是成瘾最大的克星。如何遗忘呢？就是放松静坐。成瘾的发生其实就是一种记忆的重复，在第一次发生的时候产生了非常深刻的印象，然后呢，在第二次就会不自觉的，当这个想法，当这种深刻的感觉出现之后呢，就是大脑中它会自然的又再次冒出的时候，我们的注意力就被这种感受又吸引了，就会想要再去重复这种行为。这个就是成瘾一次、两次、三次这样发生过来的时候的这个变化。当我们说想要戒掉什么东西的时候，其实它是设立了一种对立。比如说我想要戒烟，那你从现在这一刻到我们去世不抽才叫戒成功了，这是一个很对立、很分裂的做法。你只能去通过到了去世的那一刻还仍然没有抽烟来证明我戒成功了。因为大家要知道，去戒除的话，它的底层的最根本的本质就是遗忘。
忘了。这种忘不是说我失忆的那种忘，是我知道有这件事情，但是不刻意想的话，我基本上也想不起来了。就是进行静坐的练习，所有情况都会得到改善，这个是最根本的。除了这个，还有一些很小的技巧啊，就是你真的是不想练习，那也没关系，效果差一点咯。我们通常比如说我要戒烟了，我要戒酒了，经常就会看到，哎，我明天开始不喝酒了，我明天开始不抽烟了，今天抽完最后这一根，不知不觉的就把这个时间的范围从今天到好像就是我要用一辈子来证明这件事情，直到我去世的那一刻，我才能说我真的是戒成功了。它会变得很难，接下来的这一辈子都是为了不抽而不抽的人，就是永远心里面都会有这个念想，一听起来就会觉得压力很大，就好像我减肥要减掉100斤，听起来就会让人觉得啊，我今天再抽一根吧，就是我再奖励奖励我自己，我不能苦了我自己。其实我们把这个范围给它缩小一点，只需要就是我每个今天不抽，那我就成功了。我只要今天不抽就行了，因为你到了明天也是今天，你到了后天也是今天，这个相当于是做了一个很小的手脚，就是感觉上听起来压力没有那么大了。再简单一点，再轻松一点，就是我只要现在不抽就行了。我现在没有抽烟，就是不抽的状态，不需要去戒什么，戒什么东西，不是制造一种对立，而是真的，当我们想要去再重复这个行为的这个想法出现的时候，不再去把这个想法抓过来变成一种行为，就是让它这个想法流过去就行了，不对它有任何的抓取，也不要去加强它，也不要去描它加重它，该干嘛干嘛。当然你说比如说抽烟的人喝酒的人他又喝了，那喝就喝了嘛，喝一点怎么了嘛就是抽一根又怎么了嘛，抽了就抽了嘛。我们最后其实是回到一种自己的生活整体平衡的状态，身心通畅，意识清醒，这些强迫性的行为自然的就会减轻，不会再对我们的生活造成困扰，我们的生活的舒适度也会自然的提升很多。还有一种呢，就是我就是戒了，就是已经没有被这个戒烟的状态困扰了，明白吗？就是我已经没有这个问题了，它不存在于说我要戒还是不戒这个方法也可以用到很多其他的行为上，比如我现在要去挣钱，挣100万，就有一点像先假装我是这样子，然后慢慢就真的是了这样子，就相当于你先给自己写好一个剧本，然后再来把它一点点的完成，你就用一个已经完成的这个角色来投入到你现在的生活当中。这些都是小的技巧，这些取巧的方法呢，就是听起来会有下手的地方，就是好像就可以这么做，好像就可以那么做。一说到需要人静坐啊，先把这个指下来，身心安静下来，这个听起来蛮枯燥的，它只是听起来很枯燥。让我选的话，我还是选静坐，因为懒。这所有的方法都太麻烦了，只有静坐是最简单的，而且是最根本的，归根越静，没有其他的方法比这个更简单，更一本万利，就是一本万利啊！人体静下来之后，所有的问题都会全面的淡化，所有的这些症状问题都会解决。自己的感知觉的敏锐度提高了，就能够看到当自己那个想抽烟想要去做什么事情的那个想法出现的时候，就是看着它就冒过去了，不会又把这个想法抓过来，我要加工，哎呀我要戒烟，我要怎么样，又给它一通加工，不是这样子的。所以很多各种各样的问题就是因为人身心的不协调，然后导致了无数问题的延伸。